界鼠打的，这个时候就到考验我们心理素质的时候了。躲过这个黑屏，不要慌。在灯上停了一会儿之后，直接往右边走。右边的话，这个护盾不拿，我们还是有机会直接钻过去的。猫肯定会先捡药水，但是外面也有平护盾，这就非常的妙。猫也是一路跟随着我来到了庭院的位置。现在我们直接跳上去上卧室，这样的话再次可以和猫拉开距离。现在时间已经快没了。他想抓我也不可能了。现在游戏正式开始，我们在侦察器一共捡到了3块经验蛋糕，非常的完美。桌子底下我们拿到黑屏之后，直接往楼梯间这边走。为什么那边也有平护盾，我不是特别理解。现在回头关门控制住黑鼠，拖了一会儿时间之后，他把门打开了。由于身上有个护盾，我这个黑屏扔过去是很亏的。我们先走位一下，尽量不要让他把我们这个护盾给抓爆。米可在桌子底下迎接我，他一个球直接把他的盾给打掉了。现在就是疯狂压他血量就可以了。米可也是开启了采访，居然没有把黑鼠干掉，还是有点可惜。剩下就交给米可了。身上的护盾消失了，恰好身上还有一瓶，我们再喝一杯。下去的时候，我发现黑鼠在门口守着，而且他身上还有个护盾。你到底哪来那么多护盾的呀？钱这么多的吗？这里我们捡个杯子往他身上一砸，护盾虽然被打掉了，但是没有关系。我们回头关门，从楼梯间一路跳到卧室，我们回头关门。这里我们先用投掷物守一下，不过他貌似不过来。有开门的声音，难道是猫来了吗？结果看了一下，原来是米可，吓了我一大跳。接下来我们回到餐厅退掉第2块，就在我们退完第3块的时候，米可突然没了。他正好在地下室那个位置，那应该是有秒飞火箭的，所以说我们必须得以最快的速度赶到那边。我们是3级头盔，所以完全不用慌，直接在蛋糕这边共和国装甲合体，然后大大方方的走下去，先给他一个巴掌。你太卑鄙了！由于我知识卡带的是蛇脊，所以救完人之后血条就空了。米可也是打开了采访，及时的掩护我，这很好。现在米可他跳下去了，对面猫神奇的脑回路就觉得米可很好抓，所以就去追他了，真的是很奇怪。当然我也没有想到他居然又把米可给打死了，不愧是黑鼠，伤害是真的高。这下面是个秒飞火箭啊，胜败在此一举，不许伤害我的队友。这波手感不错，没有失误，我成功把米可给救下，并且米可成功补刀将黑鼠反杀。但就在我在上面回血的时候，我看了一眼地图，猫这个位置好像不对呀，果不其然他把侦探给打死了。这边正好有个冰块，胜败在此一举，千万不能失误，给我下来。救下侦探之后，我也赶紧开启了共和国装甲过去保护队友推奶酪。猫这个夹子放的也挺抽象，这个也没有老鼠会去踩着呀。现在猫直接一个冲撞把奶酪给顶了出去，不过没有一点关系，我们再次用头盔帮队友挡了刀。接下来米可一个曝光，我直接人傻了，他直接把黑鼠的血条给炸空了，你敢信？米可的伤害原来这么高的吗？但最后可惜人头不是米可的，我用一技能直接把他给斩了。接下来我们就来到了墙缝期，不过这个墙缝刷的位置可真阴间的，居然刷在秒飞火箭旁边。现在不过也没有什么关系，毕竟场上有4只老鼠，我们的恶魔太妃也是个性情中人，直接把果盘吸了过去复制。现在这边居然有3个果盘，那我单方面宣布游戏已经结束了。